有将近18万人跟着白沙屯妈祖到北港来进香，而这一回呢，彰化市联谊会是动员了超过60名的义工，又来烹煮7000人份餐食，包括有鹅肉600台斤、控肉700台斤、炸鱼肉500台斤，还有芦笋干300台斤。另外像是茄子、高丽菜以及甜不辣等等呢，这煮了2天是终于煮好了，用行动货车来当作餐车出发追妈祖。大型油锅又煎又炸，这一头准备控肉，超大的勺子一勺一勺捞起，用最大号的铁盆装了一盆又一盆。另一头婆婆妈妈张罗鹅肉和蔬菜，手都没有停过。这个时候货车又送来一整车的高丽菜，100公斤，800台斤啊，近万人的餐点从周一早上就开始煮，周二早上菜色完成，一锅一锅端上货车。北方米糕，这是啥？这个吗？白饭、米糕、青菜、鹅肉、茄子、控肉、喜香逢鱼，还有酸菜肚片汤，满满的佳肴准备好了。等下要出发，到咧妈祖桥后壁，因为妈祖的行踪不一定，啊，阮就是等伊停车住六钟头时阵，啊，阮就是直接放遐个油灯卡用餐。白沙屯行动餐车出发追妈祖，要帮香灯脚补充进香流失的体力。记者林一峰，彰化报道。